Hello，大家好，我叫贝利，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的话题稍微有一点点沉重，在这里先跟大家预告一下。今天是2022年的1月20号。我早上起床以后一般都有一个习惯，就是窝在被窝里刷微信朋友圈。那今天早上我的朋友圈就被两件事情刷屏了。第一件事情就是北京下起了鹅毛大雪，在照片里看着银装素裹的北京非常漂亮。那今天的天气也很应景啊，因为今天是大寒嘛。那第二件刷屏的事情就是大家都在转发一则来自中国新闻周刊的报道，内容是记者采访一名最近在北京确诊新冠的患者的对话。这一则报道的标题是对话流调中最辛苦的中国人，来北京找儿子，凌晨打工补贴家用。其实我看到朋友在转发这篇文章的时候，我起初并没有很在意，因为疫情发生这2年嘛，各个地区都会向公众及时的公布确诊的新冠病例的活动轨迹，那各种人的人生百态都记录在真实的流调轨迹里，这其实已经是一件非常日常的事情。但是我往后继续刷这个朋友圈，发现转载的人怎么这么多呀？于是我的好奇心就让我点开了这篇文章，瞬间我也被这篇文章给整破防了。那有一些朋友发表评论就说这简直是平行宇宙，北京折叠。也有一些朋友评论呼吁说，现在的媒体请少报道一点美国啊、澳大利亚等等，去多报道一些真实的普通民众的生活。那还有一些朋友的评论就比较沉重，说其实鸿沟一直都在，只是会越来越深。那这篇流调报告到底有什么特别呢？里面的主人公的遭遇为什么就很深地刺痛了大家的心呢？因为他的经历就像一面多棱镜，折射出了社会的冷暖、辛酸和无奈。所以呢，今天我就想分享一下近期我看到的流调的故事。我呢还想斗胆地分享一点点我自己的想法，也欢迎大家跟我一起讨论关于这份流调报告和里面的主人公的经历。网上现在已经有很多的新闻报道了，那我在这里就简单做一下介绍吧。这个流调报告里的主人公是一位44岁的大哥，他姓岳。他平常的工作是在山东做捕鱼的工作，那一年能收入5万块钱左右。他的妻子平常是在帮别人晒海带，说一年能挣1万块钱左右。但是岳大哥上有瘫痪的父亲、生病的母亲，下有妻子和2个儿子要照顾，光医药费什么的就让这一家6口人过得非常紧巴了。但是命运非常的不公，不幸的事情发生了，就是岳大哥的大儿子，他还是未成年，意外走失了。然而报警以后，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他的这个案子就没有得到很好的解决，所以岳大哥只有靠他自己单薄的力量，辗转了10几个城市去寻找他的儿子。因为他儿子之前有在北京的餐厅打零工的经历，于是岳大哥趁着休渔期的时候来到北京，一边打零工一边打听他儿子的下落。他在北京的话主要是从事装修材料搬运工的工作，就是哪有活他就去哪儿。流调记录里显示，在过去的2个星期14天里，他去过30多个地方工作，并且没有一天的休息。北京城很大，他的工作地点和他临时的住所都隔得还蛮远的，而且搬运工的工作性质就让他的工作时常是在半夜、凌晨和晚上进行。在这2个星期，他唯一一次外出下馆子的就餐记录是在美食城里，那其他的时间他基本上就是吃盒饭呀、吃泡面，这样凑合着过日子。不知道在北京寒冷渗骨头的冬夜里，岳大哥是怎么熬过这40多天的啊？那终于呢，18号这一天，他决定还是回老家。他坐上了去火车站的地铁，但是他还没有出车站，就因为核酸检测疑似阳性就被带走了。19号晚间，岳大哥的流调记录就完整的发布出来了。这份艰辛的生活轨迹报告发布以后，就瞬间获得了网友的关注，于是他也被媒体称为流调中最辛苦的中国人。但是岳大哥在接受采访的时候却这样说：我也不觉得自己可怜，我只是好好干活，我不偷不抢，靠自己的力气，靠自己的双手挣点钱，挣钱找孩子，就是为了生活，为了这个家。很多网友就被岳大哥的非常朴实的这些话击中了，那我也是其中一个。就越是在这种遭遇里，他越坚强，让周围的人就越心痛。那听到这儿，你可能觉得这就是一个普通老百姓遭遇生活困难的一个故事。其实这件事在公众舆论里引起如此巨大的一个情绪的共鸣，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前几天北京市发布的另外一则流调报告，同样是在北京，但是这位确诊病例的生活和岳大哥的生活形成了非常强烈的对比，就让大家瞬间体会到了真实世界里的平行世界，苦难和幸福
贫富的差距，让大家觉得北京折叠这样的科幻小说里的内容其实离我们并不遥远。那这一则流调报告的主人公是一个20多岁的年轻姑娘，有网友就做了一个这个姑娘和岳大哥他们这些天的行程对比图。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当岳大哥披星戴月的在扛着麻袋的时候，在北京城里有另外一种生活，它是如此的丰富、有趣和光鲜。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位年轻的银行职员，他出入的是北京最贵的商场 SKP， 然后逛的是奢侈品店、珠宝店，周末的时候还会去郊区滑雪、看脱口秀等等。因为这2份流调报告是相继挨着出来的，所以大家有个强烈的对比的感受，就是明明都是生活在同一个城市，却完全像住在不一样的时空里。然而不管是岳大哥还是这位年轻的姑娘，他们都只是过着属于他们自己的生活而已，都是不偷不抢、遵纪守法的好市民。因为这样真实又残酷的对比，于是大家的同情、愤怒和无奈就在这篇采访报道下展开了讨论。有些网友的评论就非常让人破防，他就说麻绳专挑细处断，厄运专找苦命人。就疫情之下，让我们看到了很多真实发生的故事，让我们有机会去了解在大数据和算法搭建出来的光鲜精美的生活之下的另外一种真实。那还有一些网友就是在网上积极的帮忙转发岳大哥的寻人启事，希望借助互联网的力量找到他走失的儿子。那还有一部分网友是提出了非常犀利的质问，他们说大数据可以轻易地挖出这位父亲具体到每天几点几分在哪里做什么，却未曾帮助他找到失踪的儿子。我相信如果看过这篇文章的网友很难不动容。那今天呢，我也想斗胆分享一下我心中真实的想法。首先我觉得当下的互联网的氛围正在严重地误导我们对真实世界的认识和判断。互联网本身应该是一个开放的、进步的一个空间，但是互联网现在正让我们离真相越来越远。像之前流行过很多这样的段子，什么月薪过万遍地走，上知乎都是人均100万年薪，逛 B 站发现人均985、211等等等等，这样的段子很多。可是还有另外一种现实，就是中国还有6亿人口，他们的收入还不到1000块钱。可能看视频的您会问说，你说这些做什么呢？你的目的是什么？那如果您真这么问，我也很想问您一句，那您这么紧张又是为了什么呢？其实我说这些是因为我觉得认识事实是非常重要的。就像人口普查的数据，当我们知道有多少人住在地震带，然后这里面的年龄构成是什么，年轻人有多少，老人有多少，当我们知道这些真实的数据以后，防震减灾部门才能制定出有效的安全的应急措施来保证我们的人身安全。所以事实它其实关系到我们每一个人的生活质量，甚至是生命安全。可是我想问问大家不觉得现在互联网越来越脱离真实了吗？像是在那位年轻姑娘几天前她的流调报告刚出来的时候，我就看到有一个特别高赞的评论，然后底下那个网友是这么说的，这不就是普通北京人的日常生活吗？我当时就是满脸问号，像是出入 SKP 这样等级的商场，以及买一个几万块钱的迪奥包包，我想问问您觉得这是普通人的生活吗？我不知道是什么样的信息的不对称，让网友对这个真实的世界产生了这么大的一个偏差。或许是因为我们都爱看这种高大上的内容，于是算法和流量他们互相成就，让整个社会形成了一个非常巨大的信息茧房。内容创作者的初衷也变成了我要为流量服务，互联网的算法推荐让自己赚得盆满钵满。可是这样真的是好的吗？或许我们可以把它说出来，一起反思，一起讨论，一起改变。那第二点就是说个有点冒险的话，就是我认为现在很多的新闻媒体报道还有舆论的引导都在把大家推进一个更宏大的叙事里面，就是像日常很多非常平凡、非常普通、非常随意的一个行为，都会把它推到一个非常宏大的框架里面，像是什么家国情怀、全球命运、美好时代等等等等。当这种情况越来越多的时候，我就在想，那我今天早上的早餐去吃小笼包还是去吃肯德基，这跟我支不支持民族文化有什么关系呢？现在很多营销号都在利用我们的善良去做一些不光彩的事情，像是前阵子城市里那停电就停电嘛，那为什么非要把它营销成说国家在下一盘大棋呢？这种大棋论、阴谋论太过分，以至于他们最后逼出了官方媒体来解释、来辟谣、来批评他们才会停止。我就想问问，那不负责任的营销号是把我们当猴耍吗？还是说我们甘愿去当那只猴子呢？那第三个，我忘了之前是哪个名人说过这样一句话，他这么说的：我们每一个人其实都是某种意义上的少数群体。
不管是因为过年要回家做核酸检测才测出来自己是无症状感染者的岳大哥，还是处在隔离期即将临产要去医院的孕妇，还是没病没灾刷着视频现在很幸福的您和我，不管您当下是幸运的还是不幸的，我们每个人在生活中总会有遇到困难的时候。我在想，如果我们可以少一点宏大的叙事，少一些对社会失真认识的算法推荐，让我们有机会看看普通人真实的生活，听一听普通人真实的声音，我想最终的受益者一定是我们这样想要踏踏实实过好小日子的人。当然那些处在食物链顶端的人不用听。好了，叨了这么多，其实就是因为最近刷了很多新闻，然后让自己又变得很 emo 那快过年了，也希望大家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幸幸福福，也十分欢迎屏幕前的您分享您的观点和故事。感谢您的收看，欢迎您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视频再见啦，拜拜。